今天礼拜了，小婶婶想吃排骨了，咱今天来做个铁锅炖吃一吃。这少点儿，经常用那种不用。冷水下锅，正是这个。鸡翅多干净，看这个。一个身影从容的忙忙碌碌，一双手让这时光有了温度。太年轻的人，他总是不满足。吃一饭的，吃排骨炖肉。给我介绍啊。哦，啥？蒸老吧。你请我吃包子。是味儿，可以。我领俺喝的贵了啊。我不上饭啊。走了啊。肉吃的差不多了，然后这我要装吃。听到这儿，你就别担心，其实我过得还可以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你又可曾来过我的梦里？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。路人常说和面不离盆，不是个麻利人。和面要知道手工、盆工、面工。把面和一和，拍拍皮，就能长了。你给我把这冲底儿吧。高不高？给你递个烧鸡。递个烧鸡。给我一递哟。要给收得住。能。收住了，就给我装上了。就这么安利的。可是你在敲打我的窗棂，听到这儿你就别担心，其实我过得还可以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你又可曾来过我的梦里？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，直到我睡得轻。我点洗身米头啊。好吧，看那手机把那搁那支起来，我赶上是搁地方搁那怕整个人回来。哎呀，中了。冷妹妹，你来啦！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他有没有。龙妹，你吃不吃肉呀？说我们是在喝奶奶，喝奶还是吃肉？在喝奶奶哟。
哎，我给你补煮，你吃吧。行，这里面吃啥吃了？咱们现在还给这里，这点儿，这点儿。爷爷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点的棒棒的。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，直到我睡得轻。一定是你来时太小心。